Hello， 大家好，我是 Sarah， 欢迎收看今期热话。最近任天堂公司就公告将会对 Pal World 的游戏开发商提出这个专利侵权诉讼，原因就是跟宠物小精灵这只游戏的界面、公仔设计和玩法实在太相似了。而网友的反应都非常之两极，有人就觉得是的确设计非常相似，但有人又觉得 Pal World 这只游戏的确是做了更多大胆的尝试，是宠物小精灵这只游戏一直都不敢做的事，不知道大家又怎么看呢？不过玩游戏之前看了今期热话先啦。马兰士最近推出了全新合并式扩音机 Model 60N， 采用了最新版本的超动态放大器模组 HDM， 每个声道有 60W AB 类放大输出，提供充足的功率和极低失真，同时搭载 ESS Sabre DAC 晶片，令它具备高解析度播放能力。内置 Heos 无线音乐系统，支援 Spotify Connect、AirPlay 2、Tidal 同埋 Rune 等等，配备三个 RCA 输入、一个 MM 输入、前级输出、同轴输入、光纤输入同埋 USB-A， 仲有个 HDMI ARC 同埋 10Out 端子，为用家带嚟更好嘅体验。Model 60N 嘅官方零售价就系港币12000。不知道大家還記不記得 Flappy Bird 這隻風魔全球的遊戲呢？當時無論男女老幼，只要有手機就一定玩過這隻 game 了。但是短短大半年之後，它的開發者就因為感到太大壓力而將它下架了。最近 Flappy Bird Foundation Group 就表示他們已經拿到 Flappy Bird 的版權了，並且會在2025年在 iOS 和 Android 上面發布。除了經典的 Flappy Bird 角色之外，還會透過未來的更新添加新的遊戲模式和角色，不知道你又會不會想下載下來回味一下呢？最近 Samsung 就透過人體更新，為兩款 QD OLED 電視 S95C 和 S95D 加入 QMS 快速媒體切換功能。這個功能可以令用家在不同 FPS 畫面之間無縫切換，由 60fps 切換到 120fps 的時候都不會出現短暫的黑屏。以往最常見的情況就是用 Apple TV 看 YouTube 的時候，播廣告的時候是 30fps， 當去回正片 60fps 的時候就會出現短暫的黑屏了。在 Samsung 電視上，這項新的功能就稱為 QMS VRR， 而目前有對應 QMS 功能的就只有第三代 Apple TV 4K， 未來不知道會不會有更多裝置支援這項功能呢？JVC 最近推出兩款新型號原生 4K 投影機 DLA-NZ700 和 DLA-NZ500， 號稱是世界上最細部的原生 4K 投影機，機身比 N5 和 NZ7 仲要薄，體積減少了 35%， 而且還減少了塑膠使用，更加環保。這兩款投影機配備了第三代 0.69 吋原生 4K DILA 晶片，採用高效的 Blue Accent 雷射光源，提供卓越的對比度和亮度。 NZ700 的亮度達到 2300 ANSI 流明，而 NZ500 就有 2000 ANSI 流明，雷射光源壽命達到20000小時，兩者都配備兩個 HDMI 2.1 輸入端子，支援 4K 60Hz。 NZ700 的售價是$8,999，而 NZ500 的售價就是$5,999，預計會在11月上市。Abbey Road Studios 和 Bowers & Wilkins 最近就宣布和 Volvo 汽車合作，將 Abbey Road Studio 音效模式引入汽車領域，並會在2025年 Volvo EX90 電動 SUV 上首次亮相。秉承了 Abbey Road 錄音室的聲音特徵，提供由復古到現代的聲音轉換， EX90 用上 Bowers & Wilkins 的音響系統，車內總共有25個喇叭，分別有7個 Continuum 中音單元、5個 Nautilus 雙圓頂高音單元、5個低音單元，仲有8個鋁製 3D 單元，每一個都經過精心佈置，並且支援 Dolby Atmos 音效。相信這次合作可以帶俾駕駛者前所未有的音樂體驗啊！
Esoteric 將會在10月1日推出限量30部的 SACD 機 Grandioso K1X SE Gold Edition， 規格和標準型號大致相同，但廠方就改進了時鐘電路和 DAC 模擬部分，有助提升音質，而且他們更加用上全新設計的專屬腳座 Pinpoint Foot。這個腳座不是用螺絲固定的底盤，而是靠底盤自身的重量支撐，令到音色更加開揚。限量30部的 Gold Edition 擁有高貴的香檳金色機身，令到大家聯想到1987年推出的 Esoteric 初代產品 P1， 加上金色的托盤，對金色情有獨鍾的朋友就記得千萬不要錯過了，售價是374万日元。自2017年以來， JBL 一直都有推廣以保護兒童聽力為重點的音響設備，而 Harman International 就會在10月初啟動一個由 Green Funding 資助的項目，推出配備降噪技術的兒童耳機 JBL Junior 470NC， 透過限制最大音量在 85dB 和使用降噪技術抑制對兒童聽力造成影響的環境噪音，即使在溫和的低音量下都可以輕鬆使用。Junior 470NC 擁有藍牙 5.3， 續航力最高有50小時，設有自家音效模式 JBL Sound， 有三種顏色可以選擇，售價就暫時還未公布了。JBL 推出支援雙重無線的遊戲耳機 Quantum 360 Wireless， 新增了藍牙連接功能，並且延續 2.4GHz 低延遲的無線連接和邊充邊玩的特點。耳罩採用可拆卸的透氣材質，音質方面就採用 JBL Quantum Surround 技術，搭載 40mm 動態驅動單元，耳機重量約252克，2.4GHz 連接時電池續航可以有22小時，耳機配備可拆卸式收音麥，用戶可以通過 PC 專用程式 JBL Quantum Engine 進行詳細的設置。 Quantum 360 Wireless 將會在9月26日上市，售價是16500日元。今天的今期熱話就來到這裡了，不知道大家有怎樣看呢？歡迎留言和我們討論一下，還有記得要 like、comment 和 share 條片出去， subscribe 我們的 channel， 按鐘仔，那就不會 miss 了我們最新資訊了。下次再見，拜拜。